快点，快拿出来！快点，别磨蹭，快点！但活下来的人将要面对下一个对手。放我出去！弟弟，哥！赶快动手！再不动手，你们两个都得死！不行，他是我亲哥，他是我弟弟，他是我哥！阿鼻地狱也不至于如此泯灭人性，求你杀了我吧，以泄心头怨气。但求你放过昨夜未死之人吧。哼！弟弟！弟弟，你醒醒！弟弟，你醒醒啊！弟弟！走，啊！快点！弟弟！再不动手，你们两个都得死！兄弟，对不起了。
哎，填饱肚子，明天继续。走，进去。不怕，我不怕你。哎，吃吧。我要吃肉。好，只要你把这几个人全杀了，你想吃多少肉都行。全都被杀了。一共6人，全都被杀了。笼子里那个只是个孩子，而且只是个10来岁的孩子。一个10来岁的孩子，杀了30多个人，还都是大人，还有士兵。没错，现在是40个。他会功夫，他拼命的功夫确实很厉害。进去吧你！
要是不收刀，你已经死了。你要不收刀，我就砍到你了。想不想换个地方拼命？喜欢吗？这把刀就是给你的，让我杀谁？谁挡就杀谁。你想不想做我的儿子？我也有个儿子，要是活着，跟你现在差不多大。做了我的儿子，你就是东瀛人，你就拥有了三支这个赫赫有名的武士姓氏。从今天开始，你的名字就叫三支乱步。为什么是我？因为你够狠。起来，继续。这样你才能成为武士。你给我记住，你是东瀛人。儿子，父亲，给你带30个人够不够？让我做什么？直江错有个弟弟叫直江源，比你大几岁，是个很有潜力的战将。前几年跟着他哥哥，进步很快。福清湾东岸有2个渔村，一大一小。现在正是捕鱼的旺季，值得去一趟。直江源要带兵出动，我在想，让你跟他一起去。我已经等了很久了。大村子他打，小村子你打，要好好的表现。这是个机会，要让大家看看三只屠田儿子的实力。父亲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。
孙子，我的乖孙子，你怎么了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不知道啊。我今天让你记住，我叫三只乱步。我叫什么？三只乱步。走吧。急于成名啊！虽然是三只屠田将军的义子，可他毕竟是汉人，立再多功有什么用呢？你说的倒是没错，不过三只乱步不是一般的人，换了你在13岁的时候就能生生杀掉100人，100人斩呐，不是偶然。兄弟，你想在三支军团有所作为，这个人不可掉以轻心。我知道，哥哥。知道我找你来要说什么吗？您说。那个村子里的人已经投降了。这之后，你把他们杀了。父亲，你觉得我做的不对吗？我之所以找你来聊聊，是要让你明白领袖和将士的区别。打仗是为了什么？为了赢。赢是过程，但不是目的。战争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为了获取利益。利益。世界上的一切事都是生意，打仗也是生意。我们打别人，是为了把他们的资源变成我们的。我问你，我们驻扎在连江，为什么从来不去掠夺连江周边的城镇？因为连江是我们的地盘。没错。那如何得到资源？我明白了，父亲的意思是我今天不应该杀他们，留着他们继续打鱼种地，等到养肥了，我们再去抢。你很聪明，一点就通。但是，我觉得我做的也没错。说说。你不打他们，他们就不会怕你。只有让他们怕你，在打他们的时候，才会变得很简单。这个道理，你是在笼子里悟出来的？我在笼子里杀了100人，有80个人的功夫在我之上，最后还是死在了我的手里，就是因为害怕。他们一听到就开始恐惧，一面对我就已经输了。你说的没错，令人恐惧是最有效的武器。但是作为领袖，你一定要明白战争的意义是什么。父亲已经告诉我了，为了利益。很好，你作为我的养子，要想让别人信服你，必须树立威信。这就需要有更多的战功战绩，才能做到。我明白了，父亲，我一定会立下更多的战功，早日成为父亲军团中的领将。你已经具备做领将的素质。是什么？
你够聪明，也够狠。谢谢父亲。记好了啊！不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老板，来，这边出去，快出去，快出去，快！听见没有？出去，快点！杜进大师，倭寇已经到了东边镇上，立刻全速前进！好，走！三支乱部在哪里？哼，不知道，还在后面，快马加鞭往这跑呢。报！将军，少林僧兵团正往这儿赶，还有多远？不足10里。哥，我们杀？不杀，不杀？东西已经拿得差不多了，就让那帮秃驴白跑一趟吧。撤！好，哥。将军，将军，我赶上来了，没掉队吧？好样的！像个武士一样去杀了他们。都交给你了。一个都别剩了。
江错的部队呢？他们已经撤走了。已经撤走了？他怎么知道僧兵来袭？为什么撤走不告诉我？纸江错在城外已经留有探子了，僧兵还没有到，他就已经知道了。想让我死？没那么容易。父亲，来了，坐吧。还是站着和父亲说话。你的伤怎么样了？小伤，不劳父亲挂念。父亲，其实这次我可以避开少林僧兵团的，只是因为就是因为你不懂仗的打法，你不懂进退之道。但纸江错他，你是不服还是不明白？你要是不服，就好好看看这个。你看看名将是怎么带兵打仗的。不过你今天遇到少林僧兵，也不是什么坏事。你迟早会遇到他们，今后总会遇到他们。这些少林僧兵确实很麻烦。近10年来，足利义时将军在闽东扩张一直不顺利，就是受少林僧兵之阻。他们不但有以一敌10、敌100的少林僧兵，更有战斗力强大的、由少林俗家弟子组成的乡勇团，而且还有不少少林高僧到处传授武艺，培养民防武装力量。这股力量要比当地的守军强大得多。如果没有少林僧兵和乡勇团的辅助，大明的守军早就被灭了。不过，少林僧兵的人数有限，也没什么可怕的。其实我这次最气恼的是输给了那个少林武僧。少林武术博大精深，深不可测。从武学而言，是很难与之抗衡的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在学习它的精髓，但是一直未能如愿。咱们抓几个，让他过来传授给咱们。能被抓到的，还是高手吗？不过，也有高手。我曾经抓过一个灵字辈的高僧，但是他非常固执，在他那儿什么也没得到。灵字辈儿，现一代的高僧都是肚字辈儿和去字辈儿的。你今天遇到的应该就是肚字辈儿的。当今少林方丈释灵定就是灵字辈儿的武学宗师。灵字辈儿剩下的几个，个个身怀绝技，武艺高强。灵字辈儿。
大师，这么多年了，还好吧？你是？展鹏，你还活着？对，孩子，这些年都发生了什么？你是怎么过来的？自从我和大师出逃被抓回来后，大师被关在这儿，而我被投入牢笼中决斗。牢中决斗？你竟然……对，我没死。那当年军中传说的百人斩就是你了？就是我。我现在是三只屠田的义子，三只乱步。孩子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因为我没有选择。你有。大师在这牢笼里关了这么多年，咱们出去走走吧。收我为徒吧。你的养父三只屠田一直想让我传授少林功夫，什么方法他都用过了，但是他没有向我下跪。我和他不同，我是真心想拜你为师。我不会收你。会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选择。想杀我的话，请便。小僧甘愿受死。我是想拜您为师，我怎么能杀师傅呢？少林功夫不是用来杀戮。这就对了。你要是教我，是为了救人。你浑身充斥着暴力之气，现在又和倭寇为伍，你叫我如何相信你会救人？救人的不是我，是大师您。大师，您听。这些人都等着您救我。到了子时，海水会涨到现在的位置。这些人的命可都掌握在您一念之间啊！大师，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。这可是一片踏雷啊！收我为徒吧。你说的对，我没有选择。师傅，你答应了。谢谢师傅。
意外，你的领悟力超乎常人。我现在教你的武功，若换做旁人，大半年也未必有此功效。你若能回归正途，将来在武学上将会有很深的造诣。为什么一定要走正途才有成就呢？既然大师说到正途，我想问一句：何为正途？何又为歧途？我再问大师一句：人来到这世界，都是在正途吗？万事万物，生老病死，生本来就是正途。那你可知道，有一种生，就生在歧途。庶出。石井镖局的林董镖头，那自然是威风凛凛。可是我的母亲却没有因此而获得半点荣誉。她本是家中的丫鬟，但自从有了我以后，不但没有改变原本低下的地位，反而受到正室的欺辱，以至于患病都无人照料。我7岁那年，守在病榻前，眼睁睁地看着我的母亲咽了气。大师，我想问问你，这是正途？我母亲有什么错？不是，不是，她死了，都死在歧途上。打我的母亲去世之后，再也没有人管我。父亲为了避嫌，看都不看我一眼。我每天干着又脏又累的活，和下人一样的生活。但我那同父异母的兄弟就不一样，有书读，有武练，养尊处优。而我呢，想要什么都得偷偷摸摸的，像个贼一样。我喜欢现在的自己，令人恐惧。在我的屠刀下，掌握着无数人的生死。我喜欢现在的三支乱步。你应该听过一句话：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放下屠刀就真能立地成佛吗？那大师您连屠刀都没拿过，岂不已经是佛了？又怎么会沦落到现在这地步？如果佛就这样，那不成也罢了。我认为，只有能掌握别人和自己生死的人，才是真正的佛。我就是佛，我就是佛，我就是佛，我就是佛。
所有人都抓来了，其中有4个会功夫的。会功夫的，是，把他们带上来。是。给你们个机会，打赢我，所有人都能得救。唉，这他妈也叫会功夫？哎，这么杀人也挺好玩的。基本上一个父子。是。啊，那是足利父子。足利父子。对。我看他那样子，倒像是个领将。她是军中唯一的女将领。那她跟足利义时是什么关系？她是足利义时的独女。那她的地位？她的地位和三只兔田将军是一样的。啊。你对足利父子有想法？足利姓氏在东瀛很尊贵，因为幕府将军就是足利家族的人。那足利义时也是幕府将军之后了。足利义时是室町幕府第10代将军足利义直的小儿子。战国时期，由于政变，足利义直将军被流放，足利义时就带领全家逃到了大名，在这里建立了自己的军队。那为什么是在福建，而不是在浙东？浙东那边是汪直的势力范围，而且还有大名名将戚继光和于大猷。其实我们三支家族也是名门望族。是吗？武田24将是东瀛最勇猛的武士。我们三支一脉是武田24将的后代，只不过因为后来家境没落，我四处流浪，到了大明后，不少的东瀛浪人和忍者投到我的麾下，我才建立起现在的三支军团。如果没有我们这股力量，足利义时根本无法在闽东站住脚跟。父亲，您为什么没有当军团的领帅？军队的统帅只是个称号，我们尊称足利义时为将军，无外乎是对他姓氏的尊重。父亲，你说这个足利父子是个什么样的人？
你见过他了？对，你是不是看上他了？看上了就是看上了。军中几乎所有的将领对父子小姐都存有爱慕，这也包括直江错的兄弟，也都是他的追求者。是吗？你喜欢他，这没有什么意外，但是要得到他的垂青，你要有更大的作为，不然你们俩地位悬殊，这是一条你无法跨越的鸿沟。我明白，父亲，我一定会有所作为的。我收你做儿子，就相信你一定有这个能力。足利义时这个独女从小生长在福建，7岁的时候就跟随军团到处作战，她是看着杀人放火长大的。你不要看她相貌动人，她的内心残酷到了极点。你知道她那把刀吗？照父亲这么说，还有什么与众不同？当然与众不同。是刺刀。刺刀？对，就是烧制出来的极薄的瓷片，锋利异常，但极其易碎，而且每一把刀都价值不菲。还有这样的兵器？制造这种兵器是德化窑口，早晚有一天我们要打到那里。父子，师傅，还喜欢这儿吧？我喜欢在牢里。没人喜欢在牢里。我送你一座岛，把我囚禁在岛上，就可以好好教你武功了。我越来越觉得少林功夫博大精深了。我在师傅身上学到了太多的东西。在这里练功，就不会有其他倭寇发现你在学少林功夫，连你的养父三只秃田也不会得知。师傅真是大智慧，什么都瞒不了你。我就是这么想。知道我为什么肯教你吗？请师傅明示。我除了受你的威胁以外，还有一个原因，因为你是汉人。少林功夫除却功夫，还有禅机。我希望你可以在修习武功的时候，洞察禅机，领悟佛法，从而放下屠刀，回归那个叫林展鹏的少年。林展鹏？林展鹏是个什么东西？不过是一个可怜虫。做那样的人有意义吗？我喜欢现在的自己。有人恐惧，有人害怕，这才是做人应该拥有的。我喜欢现在的三只乱步。这是给师傅的膳食，我每天都会送新的过来。这么说，你每天都要划半个时辰的船来此？孝敬师傅，受点苦算不得什么。我想把师傅身上的钢钉取下来，可是你不敢。请师傅谅解。我在何处？这里离海岸有3里吧？不，我问的是，牢中的我在何处？你把我从牢中带走，难道就不怕被人发现？
你一定找了人代替我。他在哪？哦，我遇见了一名男子，跟师傅长得很像。你杀了他？没有，我遇见他时他已经死了。嗨，我就是杀不杀他，他都得死。他是死囚，是要犯。何为要犯？何为死囚？他不过是落入倭寇之手。倘若有一天你落入大明军手中，你就是要犯，你就是死囚。没错，胜者为王，败者寇，这个道理师傅也懂。不是这个道理。大多人看不透五蕴皆空，执着于欲，执着于心，执着于念，看不透何谓通达，悟不通何为平等。你也一样不懂，所以无论你怎么修习，都无法达到武学大成的境界。只要我能赢就行。你真的不打算再教我了？你身上的戾气越来越重，我再教你，会危害更多的人。你就是不教我，我也会害很多人，而且我保证，比你想象的还要多。你又想以滥杀无辜来要挟我，因我教你武功，以致让你滥杀了太多的无辜。这一切皆因功夫而起，有悖少林武学的初衷，所以我已经打算自行作画。我死了，你就不能再要挟我了。看来你是真的想死。既然你想死，我也不拦你。你也拦不了我。不过，作为师傅，最大的心愿就是看见徒儿的成长。徒儿想送师傅一程。你想看看你的武功到了什么程度，是吗？够了。你说什么？一只手足够了。你送不走我的。32年，整整32年，
没想到32年都没有入其佛法的绝学，在弥留之际竟然顿悟。可惜呀，即使我参透此项绝学，却又将命绝孤岛，你离业依然将是无人知晓。阿弥。趣味。师傅，我今天叫你一声师傅，是因为你教过我。你不想让我做倭寇，我也不想。但万人唾骂和快意恩仇，我宁可自己掌控自己的生死。这是我当时唯一的选择。师傅，愿你早日成佛。趣味。爱是信念的潮汐，为你早已经决定。我是小小一条鱼，随你的狼狈卷起。苦海。还有这样的？是，他的出腿相当的凶悍，基本上都在3招致命。他现在杀了多少人？已经非常多了。哎呀！你练过少林功夫？练过又怎样？练得不怎么样。
你的腿够狠，但不够快。那又怎样？拿出你所有的功夫跟我打，赢了我让你走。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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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少林待的时间不长。